天下岗位千千万，学会技术吃饱饭。一个视频20个技巧，带你了解手工领域的浪漫。在地板贴上切割管道口的话，一定要使用这种十字切割法。在金属板上打孔不好打，放一个扳手就可以了。螺丝钉斜着不好打，先直着开口，再斜着打钉。用过的油漆刷不好放置，刷子侧面固定上一个燕尾夹就可以了。利用这个4通就可以做成一个木棍的辅助切割工具，使木棍从180度转变成90度。利用一块木板加塑料杂带，就可以将一个电钻改造成台式砂轮机。利用订书机和木工胶连接2个木块。这个工具可以将木板改造成与墙面相同的曲面。在一个 PVC 管上打3个小孔，插上绳子以后，这个装置会越拉越紧。这是一个用热风枪将旧唱片改造成盘子的过程。往缝隙内部打胶时不好进入，简单的利用一根棉线就可以抹匀。你或许不知道，美工刀后方的这个塑料件可以沿纹路掰断刀片，产生新的刀尖。美工刀刀柄的下面一层则是存放备用刀片的仓库。当预留孔位过大时，你可以试一试这种固定方法，毕竟3个臭皮匠顶个诸葛亮。